we will live up to the spirit of the Yushan Forum, namely, that Taiwan can help Asia, and Asia can help Taiwan. 台湾亚洲交流基金会七日举办两周年庆祝酒会，除外交部长吴钊燮等多位政府官员，多位来自各国的驻台代表也都出席。吴钊燮在致辞时表示，中共肺炎疫情凸显了全球及区域医卫合作的迫切性。Taiwan is willing and able to make even greater contributions. We look forward to continuing to engage other countries in exploring strategies to minimize the impact of the pandemic.吴钊燮说，台亚会举办的玉山论坛是促进台湾与其他亚洲国家之间合作的重要舞台，运用公共外交提高了台湾的国际知名度，也是台湾公司合作的最好证明。而对于美国卫生部长即将在九日访台，台湾亚洲交流基金会董事长萧兴煌认为，这是台美关系正常化非常重要的开始。这个也是来履行啊，这个台湾旅行法。让现役官员可以来，那我们的官员也可以去，我想这个是好的开始，所以我们必须珍惜。萧兴煌认为，除了对美关系要加强，对日本、印度、纽澳的关系也要加强，丰富台湾的新南向政策，在印太战略下让台湾成为各国不可或缺的伙伴。新唐人亚太电视高建荣、黄立峰，台湾台北报道。